如何让你的水彩听话地画出一只小鸟呢？信我的没错，首先用蓝灰色画出底部白色羽毛阴影地方，屁股的羽毛也会灰一点，用浅黄色画出来，继续用橙色加深胸前的暖色毛发，接着要趁底色顺去接，两个颜色才会更好的融合衔接哦，这样大致就区分了毛发的冷暖关系了。搞不定线感的同学，我有扫描单独私聊我拿吧。前期上色尽量先求统一，避免用小笔去抠细节而显得画面琐碎了。利用色块的方式去概括整体毛发的区域，再用深棕色加蓝调和加重羽毛以及头顶毛发，这里毛发是最深的，教得这么仔细，这个赞可别少了我呀，嘿嘿。眼睛先用灰色铺成浅灰色，在灰色的基础上加深瞳孔就可以了。周围眼皮的厚度记得要保留出来，眼睛才会鼓起来。嘴巴也是用深色加重，再往脖子底部干画一些细羽毛，把翅膀伸出来这些清新的羽毛干画加重，最后加深左侧背景来突出小鸟，再往背景撒一些白色点点来表示雪花的氛围感就完成了。